放置，放开，对，接味道它的。专业照护员正在示范如何喂食流质的食物，学员们勤做笔记。经过了两个星期的学科课程之后，来到民间护理之家进行实习。参与长照培训的十位学员都是来自雾台乡各部落的妇女。由于部落青壮年人口多往外出工作，留居于老年人居多，学员希望能够就近照顾部落长者，同时能够在地就业。有经历过家属的生病过程，觉得照护蛮重要的，而且是要有技巧性的，然后是正确的，可以达到病人最舒适的一个照护。我自己本身是坐在医院当志工，那我看到老人家在医院的当中，我觉得是他们需要被照顾，所以我就说我来学习这个长期照护。卫生福利部即将推动长照保险，为了提供符合部落需求的长照服务，雾台乡卫生所计划在雾台乡设置服务据点，在据点成立之前进行人员的培训。根据雾台乡卫生所统计，雾台乡人口数有3124人，55岁的长者就有778人，全乡身心障碍者有203人，失能者有72人。卫生所期望可以直接培育部落居民成为照护员，就能够就近提供服务。所以办这个训练，就是要培训我们部落每一个社区都能够有一个居家服务的人员，可以走路就可以上班，又可以有收入，稳定家庭的经济，又可以去照顾自己认识的身边的族人。原乡部落人口外移，留在部落居住者多为长辈或幼童。卫福部成立长照服务据点之后，除了让部落居民可以在地就业，也因为相同的生活背景，更能让被照顾者安心。记者歌舍屏东雾台采访报道。